2017年4月，家住双凤的王宝才和老乡谭石云来到开福区，共同出资购买了钓鱼网站，之后将网站伪造成中国福利彩票的模样，蒙蔽彩民。以中国福利彩票十四彩作为幌子，通过微信发布虚假广告，以盈利30%为诱饵，引诱不特定被害人与其亲戚在该钓鱼网站以合买的方式购买中国福利彩票，然后上述被告人在该网站上利用操控中奖号码的方式实施诈骗行为。购买钓鱼网站后，王宝才又招来了王权、孙东亮、吴豪等人，注册了多个微信小号，诱骗受害人到该钓鱼网站进行投注。骗局的形态以后你们怎么分赃啊？有什么比例没有？我们是这样子的，首先有谭石云，他是之前有沟通之后，然后就是由我安排我在那边就是支配，然后吴豪还有几个其他就是按30%，然后的话我的话就是10%，那个完全10%。期间，王宝才等人利用可以控制中奖号码的方式，先让受害人尝到中奖的甜头。当对方深陷其中，投注金额越来越大时，他们就收网捞大鱼，将受害人的资金尽数骗走。经审理，六名被告人对于检方的指控均没有异议。综合他们在犯罪过程中所起的作用以及涉案金额，审判长依法作出了判决。被告人王宝才犯诈骗罪，判处有期徒刑3年1个月，并处罚金人民币2万元。第二，被告人王权犯诈骗罪，判处有期徒刑3年，并处罚金人民币2万元。除此之外，被告人孙东亮、刘港尹、吴豪、李求春也因为犯诈骗罪，分别被判处有期徒刑6个月、缓刑1年至有期徒刑2年。